早安，做到现在我发现抠子古早的裙子好像都很喜欢芭蕾短裙，包腿贴身长裙是个重大发现，哦耶！然后这件又是从大神的衣柜里翻出来的，感谢科长让我有游戏玩。这件当初一看本身染色看起来很惊艳，但是除了黑色配浅色有超棒效果，交换染色就蛮普通的了，而且染色区只有3个，非常柯南，哈哈哈！而且说实在，我很喜欢很高贵的绿色，比如这套本身的宝石绿，或是 VIP 那个4星旗袍的绿色，或是某几套特殊材质配很美丽的绿色。但是一般色盘的绿色就很普通，还要开色盘，感觉很命苦，呜呜呜。